好，先说一下上节的报错吧。上节的报错是我忽略的一个问题，就是像我们之前做的这个 blog 点 data values， 我们可以说每一个 blog 里面都包含一个 user， 因为每一个博客都对应一个人，这个是很正常的一个关系。但是根据我们的模型的设定，每一个博客是都对应一个用户，但是一个用户有好多个博客，对不对？它是一种一对多的关系啊，所以说在实际情况中也是这样。就是你博客表中可以有很多很多的博客，每一个博客都对应一个用户，这个没有问题，因为这个博客肯定就是一条博客，肯定就是一个用户发的，那不可能两个人一块发博客，对吧？然后一个用户表中这些用户，如果把这个用户拿来查询博客的话，可能会查询很多条，你自己可能会发布很多条博客啊，也不是说限制每个人只能发一条博客，对吧？所以说我这个地方就忽略了一个问题，就是这个地方其实 user value 点 blog 是不对的啊，因为不是一个用户只有一个博客，所以说就会导致了刚才那个报错，说这个是找不到，然后这个是 undefined， 可不就是 undefined 吗？对吧？它没有。那怎么办呢？我们可以打印一下这个 user value 啊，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user value 里面到底包含什么东西，到底什么东西和这个 blog 有关系。OK， 虽然还是报错，对吧？但它报错的信息是找不到这个 data values of undefined 是102行，对吧？因为我们加了一个 console log， 所以跑到102行去了。也就是说是在我们这个102行找不到这个 data values， 他说是这个地方是个 undefined， 然后找不到这个 data values， 啊，就是这一行的意思啊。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打印的是这个 user value， 对吧？ user value 里面我们看一下有这个 blogs 也是正好和我们之前说的也是一样的。blogs 是一个数组，也就是说一个人可能是会有多条博客，对吧？所以说它这个地方是个 blogs。然后每一条博客呢，这个地方也是个数组，对吧？每一条博客就是数组的一个元素，然后它里面这个 data values 呢，就是我们想要的结果。所以说，根据这个结构呢，我们就可以再把代码改一下。然后我们可以写 user value 点 blogs， 写错了哈 ，blogs。然后等于什么呢？等于 blogs， 它是个数组嘛，对吧？然后点 map， 每一行都是一个 blog， 然后通过 blog 点 data values 把这个用，就是把这个给它摘出来。OK， 这个时候我们保存一下。OK， 啊，因为它是打印的是一个什么？它这个 blog 打印的是一个下面都是个 object， 所以说它没有展开啊。没有展开，我们这儿可以让它强制去转换成字符串的形式，我们看得更清楚一些。它里面其实是有值的哈，我们通过这个 JSON stringify 这个方法来去给它强制转换一下。OK， 大家看这个 blog 里面其实是有值的啊，包括我们下面找一下，这个 blog 里面也是有值的。好，那我们就把这个给它删掉吧，就是看着挺复杂的。OK， 这就是我们连表查询最后的一个 bug 的一个处理啊，最主要的就是我们忽略了这个用户对博客是一对多的一种关系啊，博客对用户呢是多对一的一种关系，对吧？因为博客它对应一个用户，但是一个用户呢要对应好多个博客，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也要通过这个 blogs 来去把这个数据给它梳理清楚。好，这就是查询啊。然后我们再最后看一下 PPT 增删改查嘛，删除，先修改吧。改完之后我们一块再删，然后我们再建一个叫 update 的一个文件。好，这里面呢，我们就试着去，因为修改嘛，一般就是改一条记录，对吧？很少就是说批量修改的。然后我们就试着改一下用户的那个昵称吧。好 ，model 里面获取 user 这个模型，然后修改这个其实很简单啊。当然，修改也是需要像 create 里面用到这个 await 的这个异步的操作，所以说我们还是避免不了使用一个 assign 的一个函数去包裹啊。OK， 这里面我们可以这样 update result 啊，定一个变量，然后 await 异步操作 user 点 update 啊，通过 update 来修改。修改的时候要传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呢就是我们要修改的内容啊，比如说我们要把 nickname 改成叫张三一，然后第二个参数呢就是传一个 where 条件。user name 等于张三，这就是一个比较基本的一个更新，就是通过 update， 然后把我们要改的这个值给它放进去，然后我们再把这个 where 条件给它传进去，这样就行了。那我们可以打印一下 console log 这个 result
up the results。OK， 保存。好，我们就直接运行吧。src update.js。好，大家看，这里面呢就执行完了啊，执行完之后我们看一下数据库啊。好，这个 nickname 确实改成了状态一了，对吧？也就是说修改成功了。我们注意它的返回结果，返回结果是这个一个数组，数组里面呢是一个一。其实这个一呢就是表示我们修改了多少行啊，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就可以直接打印这个，因为它是数组嘛，对吧？数组里面它就有一个元素，一个元素，第一个元素就是一嘛，所以我们就获取第一个元素，然后获取第一个元素是不是大于零啊，就可以判断它是不是修改成功，对吧？就是如果第一个元素大于零呢，说明是修改成功了，如果第一个元素等于零，那应该就是报错了，因为一行都没有修改，所以说就报错了。好，这个时候我们再重新运行一下啊，重新运行，我们就改回来吧，改成这个张三，行吧？好，我们重新运行一下啊，是 true 对吧 ？true 就说明是成功了。那我们再好，张三就已经成功了，对吧 ？OK， 这是 update 啊，就是修改。然后我们再来一个删除吧，删除其实也是这么一个结构啊。然后我们就建一个 delete.js 删除。删除的时候呢，也是需要先引入这个数据模型。啊，同理啊，跟这个一样，我们就直接把这个拷过来，不再手写了，就是大家应该也都清楚了。然后把这个删掉，我们需要的是这个壳子，就是这个外面套的这个 assign 函数的这个自定义执行啊，自执行。然后这样呢，我们可以先去删除一条博客啊，返回结果，比如说叫 result 一吧，叫 delete blog result， 不是成 await blog 点，是用这个 destroy 方法啊，销毁，写错了 ，blog 点 destroy， 这个函数我是经常写错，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自己会不会写错，或者说你自己可能会经常写错其他单词，我经常会写成这样啊，但是。我有个很得力的助手，就像它下面有一个波浪线，对吧？这是我在这个 VS Code 里面装了一个就是英文单词检查的一个插件啊，就是大家可以查一下，我也忘了叫什么名字了，好长时间了，我现在是刚想起来这个事情，我给大家推荐一下，就是你可以装一个我这种插件，然后你如果是单词写错了，它会给你提示，这样呢，一来会避免像这种 API 写错，二来呢，你也会让你避免在一些写一些其他的不会报错的一些地方的话，你的英文如果不是那么的非常非常非常好的话，也可以帮助你减少一些拼写错误。然后，因为你拼写错了之后，别人可能会看不懂，对吧？你拼写错，你觉得这个挺熟的，你以为写对了，但是别人根本不认识这个单词，对吧？你写错了之后，所以说这个插件很有用啊。然后我们 destroy 啊 ，destroy 一样和那个 SQL 语句一样，我们也需要加一个查询条件，就是比如说我们 ID 等于几啊，我们删一个，我们找一个博客删一下吧。啊，我们就删一个 ID 等于4的吧，好吧。OK， 这个时候我们就打印一下 delete blog results 啊。OK， 我们删一下这个 ID 等于4的，我们打印一下看一下 clear 啊 ，node src delete。好，它返回的结果是1对吧？大家看执行了这个三重语句，返回的结果是1，然后我们看一下是不是删了。OK， 已经没有了对吧？啊，所以说它返回的结果是一，这个一呢其实就是删除的条数，就是删除了一条，然后我们就可以这个地方还是可以判断一下它是不是大于零，来判断它是不是被删除了，对吧？比如说我们现在再去执行，因为4已经没有了嘛，所以我们再去执行它应该就是 false， 因为这个4已经被删了啊，被删了之后再删肯定是你这个结果就是零了嘛，对吧？就是删除了零行。OK， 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再删一个用户，删除一个用户，删除用户大家要注意哈，因为我们已经做了外界关联，对吧？我们之前讲外界的时候也说过，就是我们其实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删除一个用户的话，比如说我们把这个张三给删掉哈，其实它会对应的把这个张三他创建的这个微博，就是创建的这个博客，这两条全部都给连同删掉，因为这个 user ID 的这一列已经和那个用户的这个 ID 做了一个外界关联，他们之间有这个删除的关系，对吧？然后这儿我们可以再
看一下啊，就在这个 blog 里面看一下。OK。但是呢，我发现它这儿，因为这个外键不是我们自己建的，这个外键是那个 Sequelize 帮我们建的，对吧？我发现这儿 onDelete 它这有一个 restrict 这个东西。restrict 这个东西呢，它是一个类似于严格的一个东西，所以说我们再这么删的话，不一定会成功，不一定会像我们预想的那样，因为我们自己建外建，我们之前用的是这个 cascade 这个东西，就是级联，所以说我们可以先试着删一下，如果不成功呢，我们再改一下，行吧？ OK， 那我们删除一个用户， delete user without 复制成 await user 点还是一样 destroy 啊，这样写。然后 where， 比如说我们删除谁啊？我们删除一个用户，删除赵三吧，对吧 ？id 等于一 ，id 等于一。好，好，同理啊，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去打印一下 delete user results， 然后把这个打印一下。好，这个时候我们试着删一下，看看是不是那个外建的时候那个删除的那个时候那个严格的那个模式会给我们造成影响。我们试着执行一下，试一下。好，它报错了，对吧？它报错的意思呢，就是不能删除，对吧？不能删除或者更新 parent role， 然后是因为有一个外建，然后给它限制了，对吧？然后这个外建呢，就是这个 blocks 里面，这是外建的名称。然后是他啊，积连到了这个 user 里面这个 ID， 果然是有问题的啊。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为了让它能删除呢，我们就可以给它改一下啊。大家如果删除遇到问题，也可以这么去查看一下。就只要是删除的时候遇到 bug， 遇到了这个报错，然后它报错的原因只说是和外建相关的，然后你就可以找一下这个是哪个外建，对吧？哪个外建对应到了哪个键导致的，所以说你就可以在数据库里面去，在这里面去。改一下啊，好，改完之后呢，我们 apply，OK，close， 这个时候我们再去执行了。好，返回结果是一，说明是删除成功。删除成功呢，肯定是有两个情况，第一这个情况呢是首先用户被删了，第二个情况呢，我那个肯定是这个 blocks 里面张三创建的这两个博客也被删了，现在只剩下一条博客，对吧？啊，所以说我们把删除放在最后来讲。如果是我们一开始讲删除的话，增删改查，对吧？新的完了就删除，然后再去做查询、做更新，那还得再来一点啊，所以说挺麻烦的。所以说，我们就把这个删除放到最后来讲。OK， 那这样的话，我们就从建模型到查询到删除再到更新都已经讲完。